满意吗？开摊了，开摊了啊！要不要来条鱼20斤多啊？10斤以上的100块钱一条。10块钱啊？啊，对，因为我要去钓嘛，要不然这个鱼个体太大了的话，我钓上来没有地方卖。来一条吗？那我明天还给你送到这个地方来，你不怕我骗你吧？我骗就100块钱。我明天你第一个挑啊，我把最大的那个给你。要不要买条鱼？要不要来条鱼？孩子想吃鱼，把我拦下了。100块钱一条，10斤以上的，不要吗？啊，赶鱼。老板，你决定你这个到哪去啊？我有点听不懂。不信你。啊？不相信？不相信我？赶鱼，我今天去钓这个鱼，然后下午5点多再给你们送回来。100块钱一条，10斤以上的，有可能15斤。要不要来一条？100块钱，你在外面买翘嘴，你只能买3、4斤、4、5斤。来一条呢？啊！终于被我的真诚所打动，2条了，太难卖了，2条了。什么鱼呀？赶鱼，你要不要来一条？切断卖吗？没有办法切断卖，因为它很便宜嘛。我这个是100块钱一条，但是它都是10斤以上的。你们2个要不要拼一条？你同意吗？啊，没问题。那来，我今天下午5点钟给你们送来。好了，那我就去给你们钓了啊，拜拜，美女。这个鱼太大了，真是不好卖。然后3条鱼，我们现在就去钓啊，5点钟准时，不见不散。走。老板，哎，是刚刚给你打电话的。好。对，我朋友推荐我来你们这儿钓赶鱼，说100块钱6个小时。你想什么呢？这是赶鱼，这不是那个鲢鱼和鲫鱼。那都多少钱收费啊？1000。你看这样，老板哈，我主要那个1000太贵了，我又不是很会钓。你看我1个小时1个小时钓，先给你150，然后我要钓好了，我再继续往上续，可以吧？1个小时150不行，最少200。果然是欺负外地人。来，我知道你们家有鱼，200哈，老板。没有别的规矩了哈？没有。渔获自由。自由。好了，那我随便选钓位就那个地方。可以。好，拜拜，老板。走你！1个小时之内看看能不能钓3条鱼啊！今天我们用的是6号大线，4号子线，不知道造不造得住。然后我们选择了一根6米3的夺位无双，时间紧，任务重啊，兄弟们，压力好大。中鱼了！哇，这么过瘾，这个鱼啊！水中小霸王第1尾呀，兄弟们！哎，哇塞，这个小尾巴，这我要是在水里，一尾巴还不被它给拍晕了。哎，咱们往那边走。哇，看这个波浪，跟青鱼的力气完全不一样。哇塞，这是我人生中的第1条赶鱼，我们抓紧时间下货，这100块钱一条也太值了吧！我不想卖了。来，走你！来了，这我打的就是一个不服。哇塞，它这个鱼气性真大呀！一上来之后，它就感觉特别生气的那种翻，气性太大了，一上来它就不动了，你知道吗？气晕了。小心啊！来吧，下货兄弟们太过瘾了，走。来了，兄弟们！哇，打水了！我靠，看这个鱼是一来一群嘛！哇，妈呀，立不起杆子来，脱钩了，缺线了啊！我的时间马上就要到了，快点儿换钩！中！哇，看这个波浪，气性太大了！哇塞，这个冲劲儿，就让它这个爆发力特别猛，特别强。妈呀，它还一下冲2次，我真是没见过这种鱼。人家的鱼都是歘这样，它是歘，你有点猝不及防的感觉。来吧，小伙子。哎，5点钟了，还去不去啊？5点啦，5点啦。我不去了，老板，我有事儿，我不行，我不钓了。确实不是很好钓，你这里。啊，好的，老板。
还行吧，1个小时也就是钓了3条鱼。快快快，走走走！真5点了，来不及了。有人催我了，我们快点。赶鱼来了！啊！看不到了。这个鱼一条22斤，你算，对你算一条20块钱1斤，还要440，我100一条卖的。卖鱼了，100一条，110条，110条啦！嗯。哎，我昨天说批发给你们，你们不要。哎，转一圈，转一圈，转一圈。喂。哎，你是买鱼的那个人？是的。你是买第1条的那个人对吧？那你是第1个选，你选吗？我刚从鱼库里面给它抬出来，还是活的。要这个，那我给你拿个绳子，你把它拿走。这个大哥是昨天第1个付款的，100块，耶！看到没有？这个赶鱼大不大？赶鱼哦，这是我们抖音上美女主播王大苗。你们挑吧，你们要挑这条吗？我们随便了。你们2个去分哎，吧。宝宝，来，过鱼哦！我感觉好自豪啊，他们都在，他们666。我们走了，老板，拜拜。欢迎下次来岳阳玩哈。欢迎下次还来卖给你鱼。大哥，你来，你的鱼在这里，这是他们的鱼。他们的鱼大吗？蛮大了。哎，你来晚了，都被别人挑了，你的就剩下一个3斤多的了。那我带你去拿吧。啊，10几斤的鱼都被人家挑走了，就剩下3斤的了，退你70哈。可以吗？来，3斤多，满意吗？这也不止3斤多。18斤以上，满意吗？满意啊。满意，满意可以给我加点钱吗？啊？加点钱可以吗？来，那个放不下，大哥，那你扶着他走吧。那拜拜，大哥。